好了，马上就做好了。那已经都做了，不吃了还？哎，不吃不吃，我让你吃，别喝。池塘边的柳树上，知了在声声叫着夏天。这家干活呢？操场边的台阶上，只有那蝴蝶停在上面。妈，老师让我今天交试卷前给我1块钱。还在拼命叽叽喳喳写个不停，等待着下课，等待着放学，等待。老板，我妈今天又不在家，给我泡晚餐咸意面。出租车里面什么都有，就是口袋里面有半毛钱。出个塑料盒这料子不爱吃。老板，我再要2根辣条。